应山崎贤人从影最大粉红灾难，爆笑到脸抽筋。青木南雄的灾难预告，图天马行空，2018万0407。漫改电影《青木南雄的灾难》，由山崎贤人饰演主人公青木南雄，是个拥有超能力的15岁高中生。女主角则是有千年难得一见美少女称号的桥本环奈，结合银魂班底及泽亮及新井浩文等众偶像，一起抛开偶包的搞笑演出。导演福田雄一本身就是青木南雄的灾难漫画的粉丝，当他兴起把这部漫画改编成真人电影的念头时，太太突然表示那个山崎贤人很帅耶，找他来演如何。太做的一句话成为山崎贤人饰演本片的契机，而本次青木南雄的造型也堪称山崎贤人从影以来最大的灾难。在漫画的设定中，小南天生顶住一头粉红色的头发，就连山崎对于自己是否能驾驭粉红色的头发也很担心。最后片场的大家光是看到山崎戴上粉红色的假发就笑得乐不可支，山崎贤人表示片场完全就是忍笑地狱，害得我脸都差点抽筋了。青木南雄的造型堪称山崎贤人如图从影以来最大的灾难。图天马行空，2018万0407。青木南雄是天生粉红头发的高中生，一出生就拥有心灵感应、念力、透视、预知、瞬间移动、千里眼等超能力，但这些令人称羡的超能力对他而言却是招致不幸的元凶。他决定隐藏这股力量，生平最大的愿望就是当个不起眼的普通高中生。偏偏他的班上怪咖百出，不管是躲避球还是马拉松，样样不服输的热血青年，灰绿处置自称漆黑之翼的中二领，海鹏顺无可救药的北七，然后唐丽还有恋爱妄想的美少女赵乔新美。一年一度的文化季就要来临了，据说一股黑暗势力将不计一切代价要文化祭，甚至摧地球。青木南雄及他的伙伴们将如何拯救学员及地球呢？